炸的，老化了。昨天晚上听到我的帐篷外面，我的炒锅一直在动，也不是昨天晚上，大概是早上的5点多钟，听到我的炒锅一直在动，我拍了拍帐篷，就没动静了，不知道有啥东西，应该没有痨那些，应该不会有痨的，最多是牦牛，猴子这边也没有吧，应该。现在已经是早上9点钟了，很热，看一下。炒锅确实出来了，不知道有什么东西还是风刮的，当时也没有风啊，它为啥会从上面滑下来呢？不管了。昨天剩饭热了一下，昨天太阳太厉害了，我胳膊已经晒伤了，现在2个胳膊挺疼的。今天是阴天，所以今天把外套穿上。高原上的紫外线，高原上的紫外线还是不容忽视的。只活心情，不活人生。Hello， 兄弟们，我是流浪猫。目前正在单人单车骑行西藏，今天继续出发毛康方向，还有40多公里，加油！昨天让晒伤了，今天把这褂子穿上了，出发。我从没有见过极光出现的村落，也没有见过有人在深夜放烟火。晚星就像你的眼睛，杀人又放火。你什么都没有说，夜风惊扰我。3000里偶然见过你，花园里有群翩舞起，灯光底抖落了晨曦，在1980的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从昨天到今天，大概捡了6、7个瓶子了，终于碰到一个1元乐享，去前面商店就可以换了。刚才有一个广西籍的车牌的车主孩子给了我一个桃子，虽然说我说不要，但是人家盛情难却吧。刚才大哥给的桃子，看这个水，那边的水是红色的，这边是清水。我原来一直不明白，这个水为啥是红色的。现在我明白了，它这个土就是暗红色的，因为水里面有了那个暗红色的土了，所以这个水就是红色的。原来我一直不明白，这边山泉水，那边河水。我从没有见过极光出现的村落，也没有见过有人扎胎了，刚在这儿休息了一下，
我去，把气打上来才找到，怎么扎的呢？这个内胎老化了，已经用了2个了，补不了，一打到气就开了。原来特别小口子，现在这么大了，不想换胎呀。这儿前不着冲后不着垫的，又上了一个补皮，不知道能不能补住。我现在尝试把压力打到40。刚才2次打到20就不行了，这下应该是补上了。内胎爆炸了，这下完了，唉，完全的完了。看这个胎炸的，老化了。真的不行了，真的得搭车了。这是一条26的，不是2.7，不是27.5的。上面也全是补丁，用了3个补胎片，最后还是炸了。老化了，这个胎是26的胎，希望可以坚持到芒康，去芒康买胎吧。我从没有见过极光出现的村落。也没有见过有人在深夜放烟火，晚星就像你的眼睛，杀人又放火，你什么都没有说，夜风惊扰我。终于骑到有人烟的地方了，芒康什么体育馆、教育馆，这边有个亭子。现在已经下午快6点了，去那边买点水。今天就在这边露营了，不走了。今天补胎补了1个多小时。记住了啊。哦。谢谢。没事没事没事，应该的，没事。你比我都苦，我就挺苦了。你比我苦呀。原来我不知道你这么苦，我以为你是玩的。我不是我是走，每天都要走那个队。那你们去吧。啊好，我再走5公里，我看明天要不要在芒康待1天。我在这后面搭帐篷，这儿还有个亭子。对。那边这地方都可以搭帐篷。对，营地太吵了，我不喜欢太吵的地方。对。可以。刚去那边小店买了瓶水喝了，这边有个卫生间，本来打算在这个卫生间后面搭帐篷的，结果找到一个好地方。本来打算在这儿搭帐篷，有点晒。这一块儿挺宽的，后面也没人，但是我在这儿发现一个好地方。这边有一间房子，水泵房吧。这里有点吵，啥都好。水井房应该是，就在这儿搭帐篷。
这是今天的菜：鸡蛋、葵子白辣椒。好了，再半钟头。朋友们准备睡觉了，虽然这个屋子里很吵，但是地方今天注定是一个不平凡的夜晚啊！睡一觉，明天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。晚安，朋友们。